巴黎奥运这场全球盛大的体育赛事，有人顺利晋级，有人却提前出局。其中一名最失意的选手就是中华台北羽球女单好手戴资颖，在最后一轮小组赛中带伤上阵的小戴，不敌泰国前世界冠军拉查诺，无缘争牌。在上届东京奥运会中，戴资颖粉碎拉查诺的奥运奖牌梦，当时双方为了救球双双倒在地上，成了奥运经典画面。这次拉查诺成功复仇，让戴资颖提前结束巴黎奥运之旅。场上是宿敌，场下是多年好友，赛后拉查诺主动拥抱小戴，他们齐齐哭红双眼，令人动容。两人早前已经宣布在今年挂牌，这也标志着戴资颖职业生涯最后一次奥运在留有遗憾下画下终点。另一方面，印尼三号种子乔纳坦大热倒灶，以18-21、12-21不敌世界排名第22的印度名将拉萨申。乔纳坦在今年拿下全英赛和亚洲羽球锦标赛两项大赛冠军，赛前被视夺冠热门，如今小组赛就结束征途，成为首位落马的男单种子。场上失意的乔纳坦为此向印尼全国人民道歉。至于上届东京奥运男单铜牌得主金廷，在小组赛和东道主法国的托马波波夫争夺出线权，三局激烈比拼后意外落败。印尼两位男单在小组赛全军覆没，无缘奥运领奖台，创下了印尼羽坛男单历史最差成绩。双打方面，中国男双新双塔组合刘雨辰和欧璇毅在死亡组第一组焦点战遭逆转，以1-2输给上届冠军中华台北林洋组合李阳和王启林。刘雨辰上届奥运正是与搭档李俊慧在男双决赛中败给李阳和王启林，摘得银牌。如今面对同样对手再次吃败仗，也让刘雨辰和欧璇毅遗憾在小组赛以2胜2负无缘出线。这是刘雨辰和欧璇毅最后一届奥运，对他们来说十分可惜。随着刘欧组合的出局，他们也成为本届巴黎奥运开赛以来第一对出局的中国羽球员。